山靜日長，宋·羅大經。唐子西詩云：山靜似太古，日長如小年。儒家深山之中，每春夏之交，蒼扇迎街，落花滿徑，門楣剝梢，松影參差，琴聲上下。午睡初築，旋給山泉，十重之，主撫冥給之。隨意讀周易國風、左氏傳、離騷、太史公書及陶道司、韓蘇文數篇。松茸步山徑，苦松竹，與迷毒共演釋於長林風草間。坐弄流泉，受此作竹。寄歸竹窗下，則山棲稚子，作筍缺，供麥飯，欣然一飽。弄筆窗前，隨大小作數十字，剪所藏發帖，墨迹畫卷中觀之。興到則吟小詩，或草玉露一兩段，再烹苦茗一杯。出步溪邊，邂逅袁雍溪首，問桑麻，說耕稻，量程教語，探節數時，相與劇談一晌。歸宜倚仗柴門之下，則夕陽在山，紫綠萬狀，變幻頃刻，仿可入目。牛背笛聲，兩兩來歸，而月印前溪耳。未子西此句，可謂妙絕。然此句妙矣，悉其妙者蓋少。比牽黃秘倉，馳獵於聲利之長者，但見滾滾馬頭塵，匆匆驅跡影耳。烏知此句之妙哉！人能真知此妙，則東坡所謂無事此靜坐，一日似兩日，若活70年，便是140，所得不以多乎？